大家午安。午安。这个身为第二代，就是爸爸随时会打电话来，所以要 on call 哈。我叫黄成峰，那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哈，PNC 邀请我来分享。那他刚刚有听谈这个二代的议题，所以我写了一个副题，就是从负一到无限大。那为什么从负一到无限大？大家耐心听我分享一下哈，希望对大家会有一些收获了哈。那我在想说 PNC 为什么要找我来这个分享？我一开始以为他打错电话，还是说这个刚好年底到要垫档，所以我在思考说，为什么我要占据人家15分钟的时间，对不对？大家都很忙，那我就试着从2张照片里面去思考出我这个存在这里的意义嘛哈。那第一张，这个典型的大家庭，其实你找不到我在哪里，这个就好像我们二代常常自己在家族里面找不到自己在哪里。我们这个家族大概有60个人啊，常常有个故事啊，就是说，有时候我过年遇到一些阿伯，他就遇到一年可能遇到几次嘛，阿伯你好，我讲我陈峰啦，你啥个囝？我讲我仔个囝，他就好，那过了几天你再遇到他说，阿伯你好，你我陈峰啦，你阿兄因囝嘛，你第二次听到还会跟他矫正一下说不啦，阿伯我这个老大进宅因囝啦。在第3次遇到他的时候，我知你阿爷嘛因囝嘛，你就懒得再解释了，就说对，因为我们这过年都是这样几十个人在一起。这个台湾很多传统的家庭大概像我们这样，可能也只有到我们这一代还有机会看到这么大的一个 family。其实我们的孩子们他们可能是越来越稀少人数，所以也是一种珍惜的。但是就常常合照的时候，你也不知道你在哪里，这个也是我们第二代存在的一个问题。那么第2张照片呢，我想也是 PNC 今天找我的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这个 G2 这个团体现在在我们这个机械业其实是越来越有这个知名度。那不是因为他们都是所谓的炫富的二代啦，而是我们确实有这么一群人那么机械业的第2代，尤其台湾的机械业，其实大部分现在都在第1代，大概都是60几岁左右。那他们现在正在接班传承，我们这一群人刚好就是那一群准备接棒的人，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我存在这里的原因。所以我今天我想了想 ，PNC 呢找我来这个分享，原因就是因为我是一个这个大时代、大家庭，然后一个台湾机械2代的一个小缩影。所以在这边用一个这个角色来跟大家分享，那大家来参考看看哈。那为什么我说我们是负1的开始这个这位大师他是这个刚刚出过车祸，这个他就是经济的诺贝尔奖得主，他是这个内许。那这是他发明的一个赛局理论。那我用一个赛局跟大家说明为什么是负1赛局的上面是爸爸嘛，左边是儿子。那爸爸、儿子都要思考，我要不要加入回到这个家族企业？其实经过这个分析你可以知道说，爸爸不要叫儿子回到公司，儿子也不要回到公司，得到8+8，得到16分。那如果任何有一方是勉强加入的，比如说儿子是很勉强进来的，爸爸是很勉强，这个儿子就不成才只好回来的，0+8只有得到8分。这个概念就是说，其实呢，家族里面，如果这个理论上讲，那么2代根本就不应该回在家里面。那它其实有一定的道理。什么道理呢？就是说，其实我们回到在座很多2代嘛其实我们回到家族企业的时候呢，我们被要求的这个标准，绝对是比老爸培养出来的专业经理人，或是跟他几十年的干部要高。那问题你能不能达得到？所以在爸爸的心中本来就是个问号那么2代回到这个家族的企业里面，我们很多人都在国外受教育回来，那你的概念，在一个已经存在40年的企业，那你又能够发挥多少？你能够改变多少？你本来也就是一个问号。那甚至你要面对一堆这个爸爸辛苦带出来的老干部，那他们可能新闻报纸就是看的比较多，就是这个可能就是开跑车就是这个车上都很多 whisky 的这种炫富的2代，回到我们这个家族来，回到我们这个公司企业来。他到底带给我们是正面还是负面？其实很多在座各位自己也在公司就是很多人都在想说，这个2代到底对我们公司有什么帮助？所以3个人的心里面都是问号。我们其实也是从这种负面的负分的角度开始，而且呢，
海明威现象讲的一句话，就是说，当你是个大无脑海明威啊，你的弟子再优秀，还是不会被人家看见。那这个就是我们二代回到企业里面，它其实先天的这个生存的状况。所以我说它是一个负一的开始。但是当然我们不能因为负一就投降，那我们今天也就不用再分享了，对不对？所以如何从零开始再创造一，所谓一就是我们企业只要不断在创造一些新的事物，这个企业就是一个不断在创业的企业，这是我的概念。这张照片呢是今年这个大概在10月份的时候，商周他用了一个不小的版面来报道我们机械二代。那其实这几年呢，我们创造机械二代上个礼拜五才刚选出第7任的会长，那就是这个庆鸿机电的陈鹏那所以我们已经一起走过了大概6年，这个会已经超过6年了。那我有一个很深的感触，就是说，在6年前呢，我刚好也经历参加创立的这个会G2的会，也同时其实也参与另外一个组织，也创造了另外一个会。可是经过了6年呢，另外这个会它已经变得很萧条，变得很分这个派系，变得一个很封闭的一个团体。可是我们的 G2 却在这6年内，从一开始6个人，变成到上礼拜已经超过100名会员。那这个6年，我身为好像一个旁观者在看的时候，他觉得差别是非常大的。那这是因为我们的二代他引领了一个观念，就是我们不但开放，而且我们不断在创新。所以这个也是我们0到1里面很重要一个精神那这些都是过去的这个会长那我举里面一个这个第2任会长是庆鸿工业的陈宏那他在这个商周里面，他讲了一个很好的故事。他说我们回到家族企业，那其实我们没办法改变整个公司，但是你可以把它缩小范围从你可以影响的地方开始。那我觉得这句话对我们 G2 的人来讲很受用。所以他的例子就是说，他把他们的产品呢，在那个时候纳入很多这个工业美学他可能找很多专家来跟他们一起开发把机械美学放在他们的放电加工或者是线切割机上面。所以因为这样，它的单价可以提高15%，而且他们还得到这个经典的设计奖，同时他们当时的业绩也成长。我想这就是一个 G2 可以从0到1的一个创造的一个点子。当然，包括 G2 这个平台，它的创造本身也是二代在展现一种0创造到1的一种概念。所以今天现场有很多 G2 的朋友，我觉得我们应该给自己掌声一下，为自己感到骄傲。这样，因为现在的访问是络绎不绝，前阵还有财讯要访问，但是大家真的最近很忙，所以我们这个团体确实是经营出一个 reputation 来。那当然，这个得谈谈我的公司，我的公司是6星机械那这是我们现在的台中厂。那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0到1的过程。其实，当我们在创造这个新厂，它本身就是个0嘛，因为它是一块地嘛。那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样子，它就是个1。可是这过程呢，举个例来讲呢，当时呢，我常常想，我们在创造我们二代为公司贡献的，一定是你要看未来，因为公司的价值绝对是在你的未来的总和，不是你过去的总和。那这就是为什么国内现在很多电子业公司本益比很低，因为人家看不到它的未来，所以呢不能怪它的本益比低所以我们要去思考是，我怎么接下来是我的时代，所以我们怎么样塑造一个未来给现在的人看。所以当时在画这个厂的时候呢，其实都要注意看，这个其实是一个齿轮，因为我们本身的专业是精密齿轮。这个建筑物本身的面，它就是一个齿轮，它是一个曲线的面。它不是一个标准的这个办公室设计。有一次我常常经历这个跟1代开会，然后常常1代呢就会对这个造型有很多意见。我记得最深刻有一天，我阿公不太管公司的事，但是有一天他突然开会，突然走进来，看到我在简报这个图，伊讲什么这是像话甲叫外行，这起厝都要起死正，哪有安尼？公司都无正，那建筑物都无正，公司哪会正？这袂使，这外行的，这其实是台中最有名的建筑师之一那这个就是一种冲突点。
他觉得说，在传统的概念，我们一个建筑物为什么不盖得四四方方？为什么把它盖成这个又曲线呢？那这个又是一个齿轮的渐开线。那很简单，我后来在怎么去面对这个一代的冲突啊？我们只能拿出很多现在的设计，包括我收集的德国啦、欧洲啦、这个瑞士啦、美国的现代建筑物的产业，你觉得要把你产业意向放在你的建筑物里面？因为你这就是最好的行销，客户来，像我们现在客户来，这个伎俩非常好用，就开始告诉他，我这是齿轮，这是什么渐开线，这是地基齿。其实客户自然就在你这个情境里面在跟你谈生意了。所以当时在这个会上，我不断去提出一些分析啊，当然第一代的支持也很关键，也因为这样，所以这个方案才有可能这个胎死腹中。因为阿公进来讲完之后，整个气氛是凝结的，因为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办，因为我老爸爸已经快被说服了，然后他爸爸又讲一句说，他也是二代嘛，对，他爸爸说，这个蛮好，这样房子这样盖，哇，整个气氛突然凝结，然后就先散会。但是当然，这个0到1的过程，这是一个1代跟2代会有的冲突。那我只是觉得你一定要告诉我们的长辈说，我们是在为未来而做这件事情，不是为了过去，也不是为了现在的人在做这件事情。那当然，我们在这个过程中，这是硬体的部分。我们还创造了一个所谓台湾第一家航空认证的齿轮厂。那这个齿轮厂的过程，当然通过航空认证，它是比 ISO 在严格10倍以上的制度。它是玩真的，因为来稽核你的人是从国外来的。那我们也因为实际上在教齿轮给波音，那他对于就说现在如果这个前阵子什么俄罗斯的飞机出问题啦，马来西亚飞机失事，我们都会很紧张，因为你都会想会不会是你做齿轮，这就是。AS910它里面一个很重要的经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去体验了一种0到1。但是我们另外要思考一个事情，就是说，可是呢，我们第2代常会有一句话，长辈说：“啊，这个拎把老火力耶啊！”所以我们今天就把6星做得非常好。常常我们遇到一个问题说，6星是你老爸留给你，所以我鼓励大家，我们要去走向无限大。那什么叫做无限大呢？就说企业不是只有你本来接班的这个公司。你可以在这个平台上创造别的公司。那么过去10几年，因为我们是个大家族，所以我们从6星的本业呢，走到像这个五金的行业、皮具的行业，跟我比较熟的朋友可能知道。那现在其实我们在台湾也带领了一些这个品牌进来，是一个相当成功的公司。那今天我想另外谈的是说，右上角这家公司，那这是我想跟2代分享说，我正在做一个实验，我在走无穷线的这个路。那因为我以前在清华毕业，那这个我们有很多同学都念到博士嘛，常常讲说经济学家如果10个开个会有11个意见，你如果跟博士开会，10个有20个意见，因为他意见也很多。但是我们想要去创造一个台湾现在稀有的雷射光源的公司，全台湾现在在做雷射光源的公司不会超过5家。那什么概念呢？这就是我们为这个台湾的机械业或者是产业在做一件事。当我们每次发展任何加工的设备，最后我们会遇到一个瓶颈，就是我们没办法掌握关键的技术。那雷射是台湾下一个产业要发展的关键技术，所以我试着把这些过去在学校的清大的这些博士们，大家扣在一起，成立这么一家公司。那这个公司我们试着做什么呢？我们试着开发自主的光源，包括去年跟 MIT 去开发可以变色的变波长的雷射。或者我们跟这个中研院在合作一个案子，就是用雷射来控制你的人脑，这是一个很特别的应用。当然，我们在今年也把这一个雷射的光源呢推到业界来，所以包括雷射的雕刻机、雷射打标机，已经有这样的客户存在。那我谈这件事情是说，我也试着在创造另外一个平台，应用过去的资源，那希望同时创造一个台湾能够跟台湾这个未来发展的一个有关的产业。那这家公司呢，从过去的这个去年的营业额到今年呢，成长了400%。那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希望去创造一个新的平台。那这个平台呢，希望有一天呢，人家记得这个黄成峰是记得说，你是雷星的黄成峰，不是6星的黄成峰。这个我想很多2代心里面会有这么一个梦想。当然，我跟大家讲说，我还没有成功啦哈，但是走在前面试着看，我们这个实验能不能做得起来哈。那当然，最后我们把公司拉到无限大，你要把自己的格局打开之后呢，
全世界现在最长寿的企业是这家公司，叫金刚组，它是西元578年哈，反正不用细算，它大概快1500年。那它是一家未上市的家族企业。问题是这个1500年，我常讲的是说，这难道是我们的目标吗？我们二代接班难道就是为了把企业做到1500年吗？谁知道1500年后的事？所以我说，这不会是我们的目标。我们的目标，一旦是这样，我们就被我们整个家族企业像一个紧箍咒框在你的头脑上面，你是没办法思考，你也没办法做你自己的。像我们的家族企业里面有60几个人，如果你听每一个人的意见，每一个人如果有这个老婆也有意见，朋友也有意见，那你做个决策可能要听200个意见，那你最后就是不是你自己，你也没办法做真正的决策。所以我最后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说，所以我最喜欢听的一首歌就是这首歌。这个 Sting 有一首歌，他说 "Be yourself, no matter what they say"。所以最后这一句话，这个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做自己，你才有办法把企业带向更光明的未来。谢谢大家。